我主当年总督天河，掌管八万水兵大众，这是个阴兵鬼卒也敢拦路。若不是靠我神庙变化，你今日准交代在这儿了。给叔叔磕个响头，不过分吧？<笑>吃过一回亏，再无第二回。 这得撒煞到薛之徒，不足为惧。我先过去探个实信，你小子速速跟上。
不出户知天下，不窥友见天道，好汉别来无恙。夺天地之秀气，采日月之华精。火无大小，缺者便贵。天地动静之机，定是你造化。一粒金丹一因果，我命由天不由我。有酒。处处神仙府，无酒。下回试试一气猛喝几口。老夫伺候了别人一辈子，老夫的手艺如何？余生在此安身，叫我you
竟是你这猴头！刚刚与那些阴兵正打杀着，不知为何昏了神。那儿，吾乃牛魔王麾下先锋，还好未伤你性命。饶你，饶你！你的事我早有耳闻，你要寻的东西，老大王定然知道。如今山里生了妖孽，不知哪里冒出这些个阴兵。上山的关隘也被几辆棺材车拦住，冒着邪火烧老子。我想你有些溜撒，寻个法把他们都拆了，如何？棺材车又叫五行车，是大王的孩儿炼化出来的异物，厉害得很。那车儿，怕不只是阻止我等上山，我觉得其中定有蹊跷。眼下老子还得守住山门，这火焰山乱成一团，没了我可不行了。棺材车又叫五行车，是大王的孩儿炼化出来的异物，厉害得很。